现在来介绍几件打击乐器。第一样要讲的是 Willow。Willow 是古巴的打击乐器，它是胡瓜，也就是葫芦科的植物，台湾也有。把这个胡瓜晒干了之后，然后把它的其中一端去掉，里面的内容物把它剩下一些种子啊、干掉的果肉把它挖出来之后，然后在胡瓜的表面上面刻上一些刻痕，然后用一根短木棍去刮它，主要是操作那个刮出来的声音。我手上这一个不是传统的胡瓜制造的，这一个是不锈钢的 Willow。那另外还有一些玻璃纤维啊，或者是像是塑胶材质的 Willow， 那声音其实比较接近传统的 Willow。这个声音是比较尖锐一点，比较刺耳一点的，你可以听听看。现在我用 Willow 来演奏一个很常用的节奏，你可以把想象成是一个长音，两个短音，或者是想象成四连音的第一个点跟第三点、第四点，或是哒哒哒哒哒哒。那这个声音第一下其实要很快速的往下甩、往下刮了以后，会制造出这个声音的开头一个 attack。但是这个声音很短，算是开头的感觉，然后往回拉，软软的往回甩，这是第一个声音，然后两个短音，在很多古巴节奏里面都有 Willow 来操作这样子的 rhythm。等一下我要把这个节奏用在 cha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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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里面试给大家听听看。第二件乐器是手上这个很小的牛铃，一般来说都把牛铃就直接叫做 cowbell， 其实这一个小牛铃，这样子的小的牛铃，它有另外一个名称叫做 cha cha bell， 听听看它的声音。再来，我手上的这个乐器是控嘎。控嘎是在古巴音乐里面使用频率非常高的一个很主要的打击乐器。对，刚刚讲到 Willow， 如果你的手上没有 Willow 的话，这里有一个很棒的替代方案，这是我在五金行里面找到的一个小型的洗衣板，它听起来的声音是这样子。现在我要开始说，在 cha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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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里面这些乐器是怎么样结合在一起的。首先 ，Willow 的声部是这样。接下来是 cha cha bell， 接下来是控嘎，可能还需要一个低音的乐器，我用金杯来负责最低音的声部。现在把这四个声部组合在一起。